没有班级经营，不会有好的互动。所以，各位老师，我现在老师，你如果要上公开课，我都给你6个字：停顿、聚焦、放大。什么叫停顿？我在上课，比如说我刚刚讲嘛，这一组在发表，对不对？那一边都在放烟头了，对不对？停顿，不能再上下去了，对不对？停顿是吧？把所有的飞出去的鸭子啊、飞禽走兽都抓回来，停。各位同学，就开始有没有停顿就收。所以善用停顿蛮重要的。所以我要跟大家讲班级经营嘛，后面在班级的公约跟规则，以前我年轻的时候都会写第1条、第2条、第3条、第4条，对不对？我现在只有1条，大概就是2条了。后来去台北多了1条，尊重。柯老师，你记得，尊重可以涵盖所有的。你觉不觉得什么霸凌什么，只要谈尊重？所以我常常会对学生讲，我在上课嘛他在那边玩，我站在这样他就知道了。我不要骂他，我骂下去就毁了。为什么？大家气氛就难看。他会收敛就好了，你知道吗？比如说常常争执，你有尊重他，就是用这样的方式去谈。然后最后，我的教室真的是从互相尊重开始。你要让学生到最后有一个默契啊。像我的孩子，我举个例子，我的孩子怎样？你知道我的孩子，我的课不是2节吗？2节就是9点半到11点半，中间有一些课堂活动嘛，课间活动20分钟那个嘛，学生会去打篮球，对不对？有一次我的学生篮球打完了，进教室对不对？走到一半要上厕所嘛，去上厕所进来就迟到了嘛。他看我这样子，你知道他第一件事做什么吗？老师对不起。我说我那无缘无故你跟我说什么对不起，他自己就知道他不应该上厕所。所以我就跟你讲，宝宝其实都知道，可是很多时候宝宝做不到。但是有时候老师，我跟你讲我要跟老师讲什么？你给他楼梯下比你骂他更好，你懂意思吗？你给他楼梯下，比你骂他更好笑。所以我常常讲，老师你只要破口骂出来，那节课气氛就坏掉了，那一锅粥就味道不好了。我宁愿我最常讲，我宁愿像我最喜欢做，我用的班级经营都是这样。我就看到，我就不讲话，看他5秒钟，他看我就收起。你懂意思吗？你就用一些，等一下用一些策略你就知道。所以互相尊重嘛，但是讲互相尊重很简单，这个我一定要讲。老师，什么叫尊重？你知道吗？什么叫尊重？你要定义什么叫尊重。很多老师说我有尊重我的孩子啊，我都有尊重啊。什么叫尊重？你知道吗？我告诉你什么尊重。我的尊重是学生要感觉他被尊重，那才是尊重。你知道吗？像举个例子，像我虽然开玩笑的嘛，现在不是政府都说他有尊重公务人员，对不对？公务人员都没有感觉到他被尊重这就各说各话，你懂意思吗？所以我在教室里面，我谈的尊重，一定是学生要感受到他被尊重。那我一定带头，老师一定带头先尊重学生。所以我在教室里面是凡事讲道理的，凡事讲道理的。有时候我会不小心做出我会跟学生说对不起。我会跟学生说对不起，就有时候情绪有什么的，我会跟学生说对不起，大概是这个样子。然后另外有一件事情，就有一次有一个场，有一个老师就举手，我们的尊重是谈说，只要他不侵犯别人，都尊重他，对不对？不侵犯别人，不骂人。那如果学生不写作业，你要不要尊重他？他没有侵犯别人，老师要不要尊重他？老师，你觉得要不要尊重他？绝对不能说要，对不对？要是惨了，对不对？但是我告诉你，我的答案很妙。我告诉你，我表面会尊重他，我心里面不会尊重他。我心里面会改变他，想要改变他。你懂意思吗？我一直强调，如果各位老师你有兴趣的话，你去听一下李崇建的东西啦。因为我们学时达跟李崇建也绑得蛮近的，你知道吗？就你要知道一件事情，就是说这个孩子他如果长期不写作业，或者是说他已经不可能写作业，假如王小明你觉得他一开始就这样吗？他从很小，他从1年级就会这样子吗？或者他不会，他一直在某一个时刻。那你觉得他如果有能力或者他可以写的话，他会这样子喜欢被人家贴标签吗？不会，因为他不合人性，他最后已经是皮掉了，你知道吗？或者是烂泥扶不上墙。所以我会怎么做？你知道，我大概会想办法去改变他。我会首先我做的一定是怎样？先给他平反。小明，老师告诉你，没有写功课不是坏人。
不是坏人啊，没有，我也没有讲错嘛，对，没有写功课也不是坏人，很多人没有写功课，最后以后变什么？变企业家，我告诉你，我真的不骗。所以老师，你要就是我跟你讲容错这件事情，你知道吗？他真的也不是坏人，他是一个现象没有错，但是我们是要跟学生一起去解决这个现象才对。所以我会跟他讲，老师很想要陪你一起来写功课。好，我做的方法大概是这样，来，今天就留下来。他以前都不写哦，一个字都不写哦，现在留下来写2行，好回去了，对不对？我没有那么多时间，让他陪到写完的2行就要回去了。我要做一个球，隔天我要让他怎样？各位同学，我告诉大家，我相信只要愿意向前走一步，就有成功的可能。我今天改作业的时候非常感动，看到小明他以前都没有写作业，对不对？他们都说对，你知道他今天有写吗？有，他写了2行，就昨天你叫他写那2行，知道吗？所以你就是要导演就做这个，他回去也是没有写，我告诉你。但是你要让他，为什么？我要跟你讲，改变孩子要从他心里面真正想变，才有办法变的。我真的不骗你，这个是我看太多了。他说啊，我现在就是在演一出戏，好，所以我们最后我们这样看过听过，最后我们下一次上课会有表演课。什么叫？你要把我们当孩子。我们的提问单设计完的时候，我希望老师来这边先现场做一下，因为我做这个东西真的发现好多老师最后都没有办法搬到教室里面去。我觉得你要去尝试，看看体会一下。所以我整套的课程大概是这样：听过、看过、做过。